陈志，给你个机会，做我假男朋友。不愿意。喂，妈，我其实早就有男朋友了。家父，我说的你都记住了？哦，记住了。哎，你等一下，你帮我拿一下。你看，我让你记在这儿，不是这张破纸条上。你当着考试作弊呢。我怕我忘了。你要是敢忘了，你的下场就跟这张纸条一样。快点儿的！哎，伯父伯母，家父家母。别叨叨了，我妈喜欢沉稳内敛的，一会儿给我稳住了，听见没？听见了，听见了。沉稳稳重，沉稳稳重。哟，来啦！妈，哎，进来啊，站着干嘛？进来。这是我男朋友陈志。伯母好。那你进去吧，愣着干嘛？走。怎么回事？怎么是他呀？啊，伯母。来之前，伯母听说您特别喜欢吃干果类的零食，这次来特意给您买的。连我喜欢吃什么样的零食都打听到了。小陈啊，你有心了啊！啊，伯母，这个是我上个月去瑞典，在当地买的保健品，对老年人的心脑血管很有帮助。哦，瑞典买的呀？是啊，妈，这个保健品啊，是瑞典最好的了，而且可贵了。哦，贵不贵倒在其次。听说瑞典环境好，纯绿色无污染，对身体没有任何副作用。谢谢你啊，小陈。哎，谢谢。伯母，您先吃，您要是吃好的话，我再给您买；你要是吃烦了的话，我再从其他地方给您买。哦，小陈啊，你经常出国啊？啊，休假的时候会去欧洲，家里人在那边有些生意。生意？开餐馆吗？啊，我是听人家说，中国人在外面开餐馆，挣钱挣得老多了，挺好，挺好。妈，开个餐馆那叫啥生意啊？陈志他们家是做跨国古董生意的，一件古董能抵不少餐馆呢。啊，哎，小生意，小生意。古董啊？啊，那还跨国？啊，那不是小生意呀，大生意。这孩子还挺谦虚的啊，这么大的生意。嗯，哎呦，不对，你还记得吗？上次在医院里头，你不是亲口告诉我说你爸爸妈妈是普通工人吗？这怎么回事？怎么回事？嗯？哎呦，干什么呀？阿姨，对不起，其实我爸……妈，陈志他家庭条件是不错，但是他这个人为人很低调，平时在医院里啊，就不希望别人能把他当成富二代，就对大家都说自己父母就是普通工人。哎呦，这干什么呢？这孩子，这有钱又不是什么坏事情，你说是吧？就是。太低调了你。哎，花儿，那你们两个现在关系进展到哪一步了呀？考不考虑结婚呀？妈，我们俩还年轻呢，还没有公开呢，什么结婚不结婚的呀？
要不是您逼得紧，我还不好意思把他带家来呢。瞎说，你们两个都不年轻了，你们两个就应该考虑结婚的事情嘛。小陈，你说呢？是伯母，结婚的事情我们有计划的，但是我们现在想把重心放在工作上，共同进步，共同成长。对，家父家母也是这样认为的。你看看人家家教多好，真好啊！爸爸妈妈都不叫爸爸妈妈的，是叫家父家母的。请问，妈，您看现在都几点了？咱们是不是该吃晚饭了？哦，对了，最要紧的事情忘了，你来不就是来吃晚饭的吗？小陈，你坐一会儿啊，菜呢都已经烧好了，我只要热一下就可以了呀。麻烦伯母了。哎呦，坐，自己人嘛，不要客气，来，你来帮帮我，帮帮忙嘛，进来，坐啊。你给我帮忙呀！这个小姑娘这么大的事情，居然敢瞒着我。我不是怕您知道这件事儿，逼着我们结婚吗？逼着你结婚，那还不是为了你好啊？为了我好啊！您瞧瞧，您找那都是什么人？我要真跟那样人结婚，您能放心啊？我要是不下狠手，你会把那个小陈带回来？哼！我跟你说，结婚这个事情你要抓紧一点的，知道吗？听见没有？他是男孩，他等得起；你是女孩，你等不起啊！我怎么就等不起了？您这是歧视女性。算了吧，别给我扣大帽子。你妈我就是个女性，结婚的事情伤伤心嘛，好吗？妈，我们俩的事儿，我们俩有主意，您不用操这份心。我不操心，谁操心啊？我跟你说，小陈这个男孩还真不错，你要盯紧一点的。你要是不盯紧了，到时候给别的女孩抢走了，你哭都没地方哭去，知道吗？妈，您说的对，我把他盯死了。小陈啊，你要不要再坐一会儿啊？今天实在太晚了，伯母，我下次再来。喏，阿姨跟你啊还没聊够呢。妈，我们明天还要上班呢。对啊，工作重要啊，别耽误了工作。伯母，回头你要是不嫌麻烦的话，我常来，多陪您聊聊天。来，一定得来啊！伯母不嫌烦，伯母喜欢着呢。下次来还给你做好吃的。伯母，不瞒您说，我爸我妈，家父家母常年不在身边，我已经很久没有吃到这么好吃的饭菜了，满满都是家的味道。父母不在身边，可怜了这个孩子。没事啊，下次想吃的时候到我们家里来，我做给你吃呀。好的，伯母，好的，伯母。陈志啊，你要再不走，就赶不上地铁了，让他赶紧走。伯母，那我先走了啊。好，路上小心啊。哎，送不送人家？不用了，不用了，要的。必须送，走。我今天表现的还可以吧？我觉得阿姨对我还挺满意的。你还知道哪边是北吗？北？对不起啊，我确实有点找不着北啊。你知道就好。我妈是对那个假的富二代的你感兴趣，不是真的你，你明白吗？明白。还有啊，如果我妈叫你来家里吃饭，你千万不能答应，只能拒绝，知道吗？知道。行了，今天谢谢你啊，回去吧。你不再送一段了？想什么呢？赶紧走。唐画，我要真是富二代，你会接受我吗？你想多了，不管你是谁，我都不会接受你。那我要谁也不靠，就靠我自己呢？
患者被车撞倒，失去意识，血压170/90，心率118。抢救13号床。明白。车后需叫肖医生。好的。您是家属吗？在这稍等一下。醒醒！醒醒！患者叫什么名字啊？醒醒！两肺呼吸阴轻，没有气胸，准备深静脉穿刺支管，0个视液1000毫升扩容。从超声上看，腹腔内没有出血，他一直昏迷，可能是脑损伤，给他安排胸部和颅脑 CT。好。哎，医生，他怎么样？这样治得花多少钱啊？现在还不清楚，具体要看后续检查结果。医生，我听说检查做多了对身体不好，能不能少做一些检查？你放心，我们现在给他做的检查都是必要的检查。他还这么年轻，你不希望他因为检查不到位发生什么意外吧？那行，那该做什么检查就做什么吧。谢谢啊。2床患者今天怎么样？各项指标都很正常，就是血压还有点高。哎，我听说肖医生中午刚接了个病人。啊，听说是车祸转 EICU 了。哦，这么严重啊？那肖医生最近患者这么多，他能忙得过来吗？没问题吧？哎，这样你去看一下，看看能不能帮上什么忙。哦啊。哎，你别说是我让你去的啊！啊？说是我让你去的，行，去吧。哦。患者呢有多处的体外擦伤，比较严重的是因为头部撞击引发了硬脑膜外血肿，要尽快进行手术。那手术好不好做呀？会不会留什么后遗症啥的？如果尽快做手术的话，就不会有什么严重的后遗症。那就好，那就好。陈医生，怎么了？啊，肖医生，我没事儿，我没事儿。啊，那就赶紧给他手术吧。我们会尽快的。啊，谢谢。有事你就说吧。啊，肖医生，我听说你有一个颅内血肿患者，我想跟您学习学习如何诊治。我在跟家属交代病情。唐医生在那边，有什么疑问你先问他吧。啊，那我先去找他。不好意思啊。没事。你怎么来了？我想跟肖医生多学习一下，先进来了解一下具体情况。现在是工作时间，要用这种方式接近我，我只能告诉你，请你马上出去。误会我了，我真的是来学习提高医术的。你先跟我介绍一下那位患者的情况吧。你是向肖医生学习，不是向我学习，我没有义务向你介绍。我们会安排神经外科的专家尽快做手术，在这之前还要做一些必要的检查，所以还要在这里再住上几天。啊？还要在这住几天啊？哎，医生，听说你们这个 ICU 费用可高了，能不能转到普通病房去啊？必要期间还是住在这儿吧。啊，哎呀，那得多少钱呢？等一下护士会给您一张缴费单。肖医生，患者醒了，过来看看吧。啊。我爸送来的。他人呢？我帮你看看啊。外边没有人。这是什么爸呀？
自己女儿醒了，他人都没了。他肯定有重要的事情。他应该是去交费了。正好，我跟你说说你的病情。就煮一杯啊，有点自私吧你？你手残不会自己煮啊？萧燕也不手残，怎么有人眼巴巴给她煮咖啡呢？这么跟你说吧，这个世界呢，有时候就是不公平。不服气啊？啊？重色轻友呗。白老师，我了解了一下，那位患者是车祸引起的硬脑膜外血肿，还查出有胶质瘤。肖医生安排好了，先颅骨钻孔清血肿，再做开颅手术。行，没什么事儿，去巡房吧。啊。我特别喜欢看你这副想出风头而出不了的表情，不能帮萧燕排忧解难，展示你的男性雄风，特失望吧？我就发现你啊，越来越有那个长舌妇的潜质了。不用反驳，继续保持，这样挺好。再这样下去，过不了几年，你就能开一个新的科室，到时候啊，你可就是元老，权威。什么科？变性科。啊，太恶心了。你不做手术，你呢？虽然现在看起来没事儿，但是医生，这些可能出现的后果，你们刚才已经说过一遍。你们现在说的也都只是假设，并不一定会发生。我真的不能做手术。为什么呀？如果我做了开颅手术，多久能出院？多久能恢复？你是有什么重要的事情吗？我是一个芭蕾舞演员。1个月以后，我有一场非常重要的演出，无论如何我都不能错过。那是表演重要还是你命重要？表演重要。哎，你这孩子……那这样吧，我们医院呢一向尊重患者的意愿，既然你不想，我们也不勉强了。肖医生，但是你的治疗方案呢需要家属签字，请你联系一下家属，请他们尽快来一趟。他现在别说跳芭蕾了，就躺床上一动不动，都很有可能会脑疝。他现在得尽快手术啊！确实是。那你刚才不让我说？患者态度很坚决啊，咱们怎么劝也没有用啊。那咱们就听志愿者不管他了。所以啊，等家属来了以后，再想想办法吧。作为医生呢，咱们只能提供医疗上的建议，毕竟还是他的家属更了解他。家属就他那个爸，他可指望不上。一说到手术，他首先想到就是钱。患者不肯手术了，倒是给他省钱了，说明他还高兴呢。哎，唐医生，哎，你是什么时候脑补出了这么多的故事呢？不过他那个爸爸看起来确实比较拮据，在意钱也是很正常的。你这一说，我倒是想起来了。患者穿的倒是不错，手机也是最新款的，应该不是重男轻女，那就是吸血女儿榨干心情老爸。唐医生，快坐，把你刚刚编好的故事分享给大家。我这不是担心患者吗？医生，您上哪儿去了？您女儿都醒了。我不是身上没带钱吗？我这不出去筹钱去了，这是1万块够不够啊？其实如果不做手术的话，用不了这么多钱。不手术，不是，怎么又不做手术了呢？不是说他的情况很危险吗？胶质瘤确实很危险，但患者担心1个月以后的演出，所以坚决不做手术。啊，那要不就先不做手术？不做手术怎么行啊？作为家属，我还是希望您能去劝劝患者。是呀，我知道您是想省钱，可是钱重要，还您女儿的命重要啊！不是我，别这么说，要不然您跟我们一起去劝劝他吧。哎，医生，要不
你们去劝他吧，我就不去了。我们只是医生，我们劝他也不听啊。您可是他父亲，他要是有什么事儿，那你我真不能去，我不是还那么小，我们是患者家属，我女儿叫方静你轩，要怎么她给我们办打了电话说她被车撞了。你们是方静轩的家属吗？是啊，我是他爸爸，他在哪儿？哎，你别走啊！他刚才说他是方景轩父亲，你们认识吗？我认识啊，他谁呀？您没事吧？暂时稳定了。这人到底谁呀？这个人你认识吗？不认识。可是就是他送你来的医院，他还带了1万块钱给你缴的治疗费用。我真不认识。那这个人是谁呀？我想起来了，他好像是撞我的那个司机。怪不得。开车不长眼睛啊，把我们家轩轩撞成这样。郑律师，你现在马上到铜山医院来。对，现在。说起来，这司机是个好人，撞了人没跑，还把人送医院来了。要真赶上不负责的，早跑没影了。看这一家人有权有势的，再找个厉害的律师，这司机要倒霉了。请的律师再好，也得按法律办事儿啊。司机撞了人就应该承担法律责任，我相信法律也不会冤枉他的。就这个司机，让他拿1万块钱都那么费劲，要是再让他怎么着，我看他连律师费都付不起。我记得国内好像有法律援助，你就别操心了，联系下司机的家属吧。好。从片子上看呢，没有明显的骨折迹象，所以我建议回家休息。如果后面还有哪儿不舒服，你再来找我。谢医生，谢谢医生。进。怎么了？白老师啊，有个事儿跟你说。说。我听林芝说，肖医生好像遇到困难了。什么困难啊？他接诊的那个胶质瘤患者不愿手术。为什么？好像因为跳芭蕾舞。你这事儿给我说干嘛呀？不是你跟我说，你该干嘛干嘛去。啊。肖医生，我们劝过他了，不行。拖延的时间越长呢，硬脑膜外血肿出血扩大的风险越大，而且患者现在还有胶质瘤，现在去跳舞那不是跳舞，那是去自杀。安平，要不咱们再去跟轩轩说说？哎呀，你又不是不知道轩轩的那个脾气。医生，我们轩轩打小就很有主意，他决定的事儿，就算是我和他爸也改变不了。尤其是跳舞这件事儿，他更不可能听我们的。患者这么坚持是有什么特殊原因吗？能跟我说说吗？其实呢，轩轩心里有一个愿望，他要登上马林斯基的舞台，跳一曲《天鹅湖》。轩轩小的时候呢，我和他妈妈工作都忙，他是奶奶带大的。我妈妈年轻的时候啊，在苏联留学，她曾经是一名非常优秀的芭蕾舞演员。她本来是有机会登上马林斯基的这个大舞台，跳上一曲心爱的《天鹅湖》的。可是后来一次意外，她的腿受伤了，从此不能再跳舞了。她就把这个愿望寄托在了轩轩的身上。轩轩呢，也许是遗传了奶奶这个跳舞的基因，他从小到大一直是同龄人中的佼佼者。可惜的是，轩轩10岁的时候，奶奶去世了。从那以后啊，他就给自己发了一个誓，一定要登上马林斯基剧院的舞台，去完成奶奶的这个遗愿。1年多以前啊，马林斯基剧院呢给他们剧团发来了邀请，
他非常高兴。这1年来啊，他把整个的心血都花在了刻苦排练上。你想想看，因为这个手术，不能让他这次去登台，这对他的打击可想而知。那我就明白了。医生，要是他做了这个开颅手术的话，以后还能再跳舞吗？患者的胶质瘤呢，长在功能区，虽然不大，但开颅手术会对脑组织造成一定程度的拉扯损伤，术后功能障碍的可能性非常高，所以他有可能不能再跳舞了，是吧？不排除这种可能性。那医生，还有没有什么其他的办法？哎，我是想说，如果萱萱不能跳舞的话，这等于是断送了她的一生啊。现在确实有一个折中的办法，我们可以给患者颅骨钻孔，清除血肿，好让血肿呢不压迫到肿瘤。而且颅骨钻孔属于微创，正常的话，术后1星期就可以出院了。好啊，那就做呗。但是出院了并不代表他是痊愈了，患者至少要休息3个月，而且还要不定期的来检查。这期间也不是说不能跳舞，那作为他的主治医生呢，我并不建议这样做，肿瘤还是要尽早切除比较好。您的意思是，咱们先做那个微创钻孔手术，等他演出回来以后，再做开颅手术？这个手术具有一定的风险，我们还要进一步会诊。按照您的这个新的手术方案，萱萱这个肿瘤会不会在她的演出期间出现危险？不排除这种可能性，而且在这期间，患者要不停地服用抗癫痫药，还有止疼药，他自己会比较辛苦，所以作为他的家属，你们还是应该劝劝他，尽早把手术做了。肖医生，我觉得这件事先不能让他知道。为什么？你不知道他的脾气，他要是知道自己将来不能再跳舞的话，他绝不会同意手术的。但患者是成年人了，而且手术的结果会对他人生造成很大影响，你们不应该瞒着他。你放心，只要手术成功，我们不会找你的麻烦。哦，倒不是因为这个，我们并不怕担责任，我只是觉得患者有知情权，这件事情我们都不应该替他做决定。好吧，肖医生，我们听你的。娘，不过我觉得这件事还是由我们来通知的，这样他可能好接受一点。也好。那医院这边呢，我们会尽快出一个知情同意书，你们还是尽早跟他谈谈，让他把字签了，我们也好安排手术。萱萱，我和你妈跟医生仔细咨询过了，你这个手术啊，不算什么大手术，而且恢复很快，都不会耽误你跳舞的。对，不耽误，不耽误，不会有后遗症啊。爸妈，你们不用再劝我了。这次的演出对于我来说非常重要，只要能让我完成这次表演，就算死了我也认。你还年轻，以后有的是机会啊。妈，不用再说，我是不会改变主意。萱萱，我们知道你现在做的这一切，都是为了奶奶。可是你想过没有，如果奶奶在身边，她会怎么做？他一定会让我手术。所以呀，咱们不能让奶奶失望，对吧？可是奶奶已经不在了。奶奶不在了，我和你妈不在你身边吗？你就算不为自己考虑，也要为我和你爸爸想想。我和你爸，就你这一个孩子，要是你有个3长2短，你让我们怎么活呀？妈，我就去跳个舞，不会有事儿的。可你不能拿自己的命去冒险呀，萱萱，你就听我和你爸这一回吧。哎，行了，别劝了。萱萱，爸爸就跟你说最后一句话。你看看，我和你妈都这个岁数了，你可是咱们家
唯一的希望。你认真的好好想一想啊。咱们让他好好休息吧。走。轩轩，行了，我和你爸。别逼他了，走吧。妈，爸。医生，您是？急诊科主治医师白竹。哦，白医生，白医生，你有什么事儿？开颅手术之后，你有可能再也不能跳舞了，这是有风险的。哎，白医生，这话咱们能不能到外面去说啊？爸，听他说完。哎呀，你别听他瞎说，他不了解情况，他不是咱们主治医生。爸，颅骨钻孔清除血肿，加上开颅切除肿瘤，手术之后需要很长一段时间恢复，1个月之后就去跳舞根本不可能。白医生，你身为患者，有知情权，所以我才告诉你真相。但其实有一种两全其美的办法。什么办法？我们先帮你清除血肿，降低再出血、压迫胶质瘤的可能性。等你演出结束再回来，开颅切除肿瘤。这个手术我是绝对不会做的。白医生，你看看，要是耽误了轩轩的治疗，你能负得起这个责任吗？你为什么要对我女儿这样？她是你女儿，你比我更了解她。如果她做完手术之后才发现自己被骗了，甚至以后再也不能跳舞了，那到时候她会怎么做？这是我们家的私事儿，用不着你来干涉。每个病人都有权利知道自己要承担的后果。好，我跟你说不通，我就让你们领导。你们医院就那么不情愿给我女儿做手术吗？啊？哎，你们医院就这种医德医风吗？先生，您消消气啊！这件事儿是我们做的不对啊，我们一定深刻反省，加强教育，改进我们的医德医风。我警告你，我女儿如果有一点点差错，我跟你们医院没完啊！你放心，我们一定给患者最好的治疗方法啊！在手术的问题上呢，我们尽最大的努力，想出一个两全其美的方法。好，你给我们一点时间。肖医生，有患者啊？方志勋家属跟陆妈闹起来了。主任，您刚才点头哈腰的样子可太像个主任了。你别跟我扯那些乱七八糟的，白竹。你做事情能不能动动脑子呀？病人现在不肯做手术，拖时间长了出了问题，谁负这个责任呢？病人不同意，我们可以再想办法。我们身为医生，必须要尊重患者的知情权嘛。知情权？你现在也懂得知情权了啊？当时在给于明明治疗的时候，谁在那儿极力反对的？那能一样？主任，这件事情我同意白医生的做法。就算是要有知情权，咱们能不能用更聪明一点的办法呀？啊，干嘛非得跟家属起冲突呢？早就跟你们说过 ，EICU 是收治急症的，在应急状况之下，病人和家属都容易激动，容易跟我们产生冲突。你一个眼神儿，一个动作，一句话不对，他就跟你吵吵上了。所以在跟他们的沟通上，一定要注意方式方法。哎呀，每天那么多病人，忙得焦头烂额，哪有时间注意什么方式方法呀？反正我也没想着要当领导，也不怕被别人告状。哎，主任，你先别生气，患者手术的事情我们再想办法，肯定不给科里添麻烦。我先去忙。谢谢。想不到啊，一向把救治患者放在第一位的白医生，也开始讲究知情权了。哎呀，你可别讽刺我了。
不过呢，这次遇到方敬轩，我才发现我真是被改变了不少。怎么说？我呢，就是太想第一时间治好他的病了，反而忽略了患者本人的意愿。我天真的以为告诉他真相，他就会信任我们。可现在他父母这么一闹吧，他会不会认为我们和他父母串通一气啊？做医生可太难了。太难了。真难呀。三床今天拔管了，然后还是要鼓励翻身。翻身最好你来做，让实习生在旁边练习看看。嗯，好，护士。你好，患者家属吗？你们医院给我打电话，说我爸心梗住院了。你爸是叫张成吗？对，我爸现在怎么样了？送来的时候昏迷了，不过现在控制住了。我带你去看看吧。好，告诉肖医生，九成的家属来了，请他过来一趟。好的。我爸他怎么还没有醒？他不会有什么事儿吧？你爸爸是因为情绪激动引起的急性心梗，抢救还算及时，现在的情况也比较稳定。具体的病情要等医生来给你做详细的介绍，回头我们确定了治疗方案，也需要你来签字。好。对了，我爸他是不是撞人了？一个女患者。那严重吗？你们好，我是张成的家属。张成，就是撞了你们女儿的司机。你来干什么？我爸还没有醒，我代替他来向你们道歉。对不起。道歉有什么用？你爸害了我女儿，害得我女儿不能如期去表演，她现在连手术都不肯做。阿姨，对不起，真的对不起。我们家会负责所有的治疗费用的，还有赔偿。拿什么赔偿啊？我女儿的梦想怎么赔啊？行了，不用说了，你回去吧，我的律师会去和你们谈的。走吧。一口一个赔偿，怎么赔？这是用钱爸，别再说了，手术我是不会做的。你这孩子怎么这么倔啊？病人家属是吧？我是你父亲的主治医生，我叫肖燕，这位是唐医生。我爸他没事吧？您父亲呢是急性心肌梗塞，病情暂时算是稳定了，但检查结果显示引发梗塞的血管狭窄度超过了70%，要尽快介入治疗。介入治疗？您父亲的血管现在已经开始闭塞了，时间长了很可能导致停泊死亡。介入治疗呢是将球囊导管通过血管穿刺的方式放入原本狭窄的血管壁内，给球囊导管施压，使其膨胀，撑开原本狭窄的血管壁，病变的血管就会变得通畅。行，那我们做，麻烦你们尽快安排手术。这里是知情同意书，你需要签字的。你仔细的看一看，有任何问题都可以来找我们。你签了字，我们就可以安排心内的专家去做手术了。好。我不做手术。爸，你醒了？爷爷，不做手术。我是您的主治医生，我叫肖燕。您现在情况非常危险，必须配合我们的治疗。做介入治疗才能救命。医生，我没钱，我不做手术，不爱吃药。爸。我妈去世的早，我爸他怕我受委屈，就一直没给我找后妈。他就这么自己靠着开出租车，一个人帮我拉扯大。他为了赚钱，
没日没夜的开出租车，这才患上了心梗。我高考成绩下来了，考上了政法大学，可给他高兴坏了，恨不得一天24个小时都开出租车。其实我都知道，他就是想多挣点钱，想给我把学费交上。他不想让我用助学贷款，不想让我一上学就要还债。昨天他又开了一夜的出租车，中午心口疼，这才撞上了那个姐姐。那我知道了，他是因为舍不得花钱，才不同意做手术的。对，我们要赔偿那个姐姐，还要付我的学费，他没有办法。可是，在这时候不能命都不要啊！你们放心，我一定会说服我爸的。这个手术，我们一定要做。谢谢医生。我一直以为，在钱和命之间根本没有什么可选的，我现在才知道，原来这在很多家庭里，才是最难的选择。我倒是想到了一个办法可以帮他，我们去找陆主任。爸，再喝2口吧。我喝了。爷爷，你把水放那，爸有话跟你说。放那。爷爷，听爸的话，这手术咱不做了啊。爸，你听爸把话说完。你也知道，爸这个胸口疼啊，也不是疼了1年2年了。打你小的时候就这样，到现在不也好好的没事吗？这医院啊，就怕担责任，所以把小病都往大了说。他们就怕到时候万一啊，出了什么事情啊，就能撇得一干二净的。你信爸的，爸的身体爸知道，绝对没事啊。明天啊，咱就出院，我呢就踏踏实实的去开车挣钱，你呀就踏踏实实去给我上大学去，啊。爸，你别再自己骗自己了。你这病我都上网查过了，人家医生说的没错，你必须得放支架。爸，我知道你是不想花这个钱，可现在是在救你的命啊！你这孩子你怎么回事啊你啊？这网上的东西你也信啊？这网上坑人骗人的事情还少吗？啊，你信网上的就不信你爸的？咱家现在什么情况？你又不是不知道，爸撞了人，咱得赔人家钱，咱不能昧着良心呀！不行，你还得上大学，我不能躺在这病床上干花钱呀！爸，你已经养了我18年了，以后也该我养你了。傻孩子，你是爸爸的好女儿，爸爸老了你不养我，谁养我呀？从明天开始，我养你，你就在医院里面好好看病，安心手术。你要干嘛呀？我找个兼职，勤工俭学。你胡说什么呀你？我没有胡说，你刚才也说了，以咱们家现在这个情况，你就算一天开48小时的出租车，你都挣不够赔他们的钱。我现在找个兼职，还能帮你分担分担。家里的事情爸不用你分担，你现在的任务就是给我好好上大学，好好学习。你打小不就是想长大了当个律师吗？这么多年，你吃了多少苦，受了多少罪啊！这好不容易考上了政法大学，你不想，你得好好去给我上学，你不能给我分心。爸，没关系的，我还年轻，我有的是精力一边工作一边上学的。你放心，
你就在医院里面好好看病，安心手术，以后家里的事情我来扛。你拿什么扛？你要气死我呀！你爸我还活着，家里事情用不着你操心。爸，我已经没有妈了，我不能再失去你了。算我求你了，好不好？你就听我这一次的。爸，对不起你，爸到了下面也没脸见你妈了。我找什么姐呀？患者，您可是心脏问题，可不能这么激动。对不起，对不起，爸，你也快别哭了。不好意思，让你们见笑了。我们有一个好消息。好消息？是这样的，之前有个患者呢和他的家属跟我们医院一起合力创办了一个医疗基金，致力于救助经济有困难的重症患者。刚刚呢，我们也跟陆主任还有基金的负责人说了一下你们家的状况，对方初步同意负责你们家除了医保之外90%的费用，包括住院费、诊疗费、手术费，还有心脏支架的费用，你们只要负责10%就好了。真是太好了，谢谢你们，谢谢你们。不用谢谢我们，要谢就去谢谢医疗基金，之后他们会有负责人来跟你们对接的。怎么样，患者？手术的事情考虑好了吗？我做，谢谢啊，谢谢。喂？喂，还没睡啊？没有呢，怎么了？啊，我刚想起来那个叫方静轩的患者，就那个跳芭蕾舞的，他同意手术了吗？还没有，还在想办法。哦，没事儿，车到山前必有路，你也不用太着急了。时间不早了，你赶紧休息吧。好，谢谢。那晚安。晚安。该我出马了。这些是我整理的颅骨钻孔手术的成功案例。其实这个手术成功率非常高，我看过你的 CT， 出血不是很严重，只要及时清除血肿，把血给排出去，就不会影响1个月后你的演出。我真能去马林斯基剧院跳舞了。我们先帮你把硬脑门外血肿给控制住，一般人通常需要恢复几个月时间，但我相信你，你是一个专业的舞者，有坚韧的毅力，1个月之后你就可以重新返回舞台。但你要答应我，演出一旦结束，你要马上回来把病给治好。你该不会被我父母收买，找了一些假案例来骗我吧？你家人告我状，都告到我们主任那儿了，我还会和他们串通啊？他们一直为我好，别怪他们。我可以给你保证，这些都是真实案例。那你得给我写个保证书，保证我手术完可以参加表演。所有手术都有风险，不可能保证100%成功。况且我们医院也不允许我们向患者做这样的保证。那我凭什么相信你啊？等上了手术台一麻醉，我就什么都不知道了。你们还不是想怎么手术就怎么手术啊？到时候我后悔都来不及了。这么跟你说吧，我要是想骗你的话，之前就不会来拆穿你的父母。当时你可是马上就要签同意书了。虽然我不能给你保证什么，但我还是要告诉你，我们尊重生命，尊重患者的权利，更加尊重每一个人的梦想。请相信我们。肖医生，轩轩签字了。
谢谢你啊。之前呢，由于我心情比较急，对白医生有些误会，对他态度确实不好。这样，我会当面跟他赔礼道歉。对不起。是啊是啊，要不是白医生一大早过来，耐心给萱萱讲解，萱萱也不会这么快就答应做手术的。哎，你今天不休息吗？怎么也跑医院来了？被他传染这么敬业，也不知道他在搞什么。小光跟我说，昨天查了一个通宵的资料，天一亮就跑过来了。查房去了。这次的手术很成功，硬脑膜外血肿已经清除了，没有什么特殊情况的话，1周以后就能出院了。那我能去马林斯基剧院跳舞了？能去，医生说能去。演出前1个月呢，你要多注意休息，还有营养。我们会给他开一些抗癫痫还有止疼的药，记得按时服用。等你演出成功以后，记得回来做手术。谢谢你们。你把后门那边好。你好，肖医生，我是来看望方锦轩的。听说他刚做完手术。放心吧，手术很成功。那太好了。我能去看一下他吗？这个可能要问一下患者还有家属的意见。肖医生，哎，正好。叔叔阿姨，我这次来是来看望方锦轩的。哦，这里面是5000块钱，您先拿着。叔叔，我爸这些年挣的钱都供我上学了，家里其实也没多少积蓄，再加上他这次生病住院，这些钱已经是我们家能拿出来的全部了。不过您别担心，该赔偿给你们的钱，我们一定不会赖账的。现在还不上的钱，以后我们也一定会慢慢还清的。姑娘，这个钱你拿回去吧，我们不能收。要不是因为这次车祸，我们还不知道萱萱脑子里有胶质瘤，这也算是因祸得福了吧？其实呢，这是我们家萱萱的意思，她在手术前呀，了解到你们家的情况，再三跟我们说，不要再追究你爸爸的责任了。这个钱啊，拿回去交学费啊。谢谢叔叔，谢谢阿姨。我带你进去看看萱萱吧，她醒过来还惦记着你和你父亲的事儿呢。走吧。肖医生，待会儿再说。真想亲眼看看你在舞台上的样子。相信1个月以后，你一定能站在马林斯基大剧院的舞台上，实现你的梦想的。我一定会的。别说我了，你的梦想是什么？我听说你在读政法大学。上个月刚入学呢。平时业余的时候，我也会去一家律师事务所实习。勤工俭学吗？算是吧，也算是能给我爸减轻一点负担吧。太厉害了！千万不能让我爸妈听见，我到现在还在花他们钱。
哪里有？你以后一定会比我更厉害的。我们都会越来越好的。徐老师好。今天的饭挺咸啊。你还没吃就知道挺咸。唐花，你这个综合果仁看起来挺好吃的啊。鬼鬼祟祟的，什么电话呀？故弄玄虚呗。你们吃吧，我吃饱了。唐医生呢？唐医生说你故弄玄虚，先走了。你这脸是6月的天，说变就变啊！还没下雨给你看就不错了。哎呦，爸回来啦！妈，衣物除菌液给您放这儿了。好，回来的正好，洗手吃饭。好香啊！您做了什么好吃的了？这么多菜，人家是有人要来吗？那个人早就来了，在厨房里面忙活半天了呢。谁呀？你怎么来了？阿姨给我打电话说给我做了好吃的，让我过来尝尝。哎呦，你可不知道了，本来呢是想让小程尝尝我的手艺的，结果人家小程一来，咔咔咔做了这些好吃的，都是你爱吃的。小程这样的家庭走出来的孩子还能亲自下厨，我觉得真不容易。他还能亲自上厕所呢。怎么说话的呢？别理他，来坐下来吃饭了啊！喝椰子水啊！谢谢您，伯母。来，女儿来喝椰子水。伯母，您坐呀，我们吃饭。我们米饭焖着呢，你们两个好好聊聊啊！谁让你来的？我妈给你打电话，为什么不告诉我？阿姨中午给我打电话的时候，咱们正在食堂吃饭。本来我想跟你说的，结果我打完电话回来，你就走了。别给我找理由。我今天下午一直在客厅，你为什么不说呀？我忘了。忘了？我看你就是故意的。不是故意的。什么故意的呀？妈，你怎么偷听人家说话呢？啊，伯母也是关心我们嘛。哎呀，怎么了？没事，伯母，我是看到这么多好吃的，我有点激动。哎呦，这些菜都是你自己做的，激动什么呀？来，动筷子了。哎。唐花，你不生气，我不应该。你别以为我不知道你在想什么，你以为你讨好了我妈，咱就有戏了？我告诉你，没戏，一点戏都没有。你越是讨好她，我就越讨厌你，能听明白吗？唐花。麻辣香锅，好吃吧？好吃。给我玩辣。徐老师，有个事儿你得帮我。我就知道天下没有免费的宵夜，看来这美食的份上收了。还是我跟唐画的事儿，果然不出我所料啊！徐老师啊，你就帮帮我吧。拿人手短，吃人嘴软。我再送你一句金玉良言：
像你这种没有天分的人来说呢，终极大法只有一个：不放弃，坚持不懈。我一定能行。谭医生，打车呢？这个点儿不好打车，上车啊，咱们一块儿走。哎，死缠烂打不要脸，死缠烂打不要脸。谭医生啊，谭医生，上车吧，别迟到了。谭医生，哎，谭医生，上车吧，快迟到了，科里还有一堆事儿呢。谭医生，还快点儿！放心吧，保证不会迟到的。这回用的谁借的车呀？不是借的，租的。有钱收的。大早上不去医院，在我家门口瞎溜达啥？我没溜达，我顺路。如果我没记错的话，你家住浦东，你顺的哪门子路呀？我来办点事儿，所以就顺路了。撒谎也不带打个草稿的，脸皮越来越厚。真的？不以为耻，反以为荣。我做你吃的事儿，不准跟任何人说。啊，你放心，我肯定不说，谁都不说。哎，早，徐老师。哎，刚才我停车的时候看见你跟唐画一块儿来的，什么情况？我租了台车，去他家楼下等他，然后他起来晚了，又叫不着车，就一块儿来了呗。可以啊，小子啊，金玉良言没错吧？没错没错，路上他还夸我脸皮厚呢。这是夸你吗？肖医生，患者男，50岁，因为腹胀不适，今天早上便血，怀疑自己得了痔疮，我给他做了血检、直肠指检，未见异常，不排除肠道肿瘤的可能性。要是肠癌啊？不可能，不可能！我平时很注意身体保养的。您先别急，保养是一方面，但诱发肠道肿瘤的原因呢，其实很多。除了高脂肪与低纤维素的饮食有关呢，包括肠道的慢性炎症，还有遗传等原因，都有可能诱发癌变。哦，我等会儿帮您安排做一个肠镜检查。好吧。去那边。肖医生，你可算来了。刚才那个患者是个老中医，今天上午叨叨了我一上午了，比我妈还能唠叨。叨叨你什么了？他就说一看我就身体不好，需要调理。一会儿的功夫给我开了好多药方，什么当归呀、白芍呀，还有什么来着？反正好多我也记不住。就说我需要补血，需要调经。中医博大精深，要不你听听人家说的，去开个方子。我这一上午了，不知道是我给他看病，还是他来给我看病。有结果了再回来找我。好，谢谢。医生，报告出来了。肠镜显示可能是早期结肠肿瘤。不过您不用担心，如果是早期结肠肿瘤的话，没有发生转移，早发现早治疗，治愈成功的可能性是很高的。医生，那怎么治？要手术吗？是微创，
到时候会有我们肛肠科的医生专门负责您的手术的。哦，好，谢谢。你说，大冷天的，我真不该这时候带你来上海旅游来。嗨，这都哪儿跟哪儿啊？本来冬天我就容易感冒，在哪儿都一样，没事儿。你说这是我们第一回一块儿出来旅游，你这直接进急诊室来了，都怪我，没考虑周全。哎呀，我就发点低烧而已。都38度，还叫发点低烧呢17号陈延可，请到一诊室就诊。到了，走。急诊室。医生，他可一天都没吃东西了，喝水都疼。嗓子发炎，扁桃体脓肿，还有一些黄色的渗出液。渗出什么？就是脓，应该是感染了。不是就普通感冒吗？怎么还有脓啊？这是常见的感染症状，不用太担心的。来，啊，我再看一下淋巴结。淋巴结有些肿大啊。这样吧，先去查一下血常规，还有血液生化。行。行，去吧。好，谢谢医生，谢谢。你爸呀，一直觉得我照顾不好你，不同意咱们两个在一起。当时我还不服气呢，现在想想，你爸说的还真没错。你就是被我爸给打击的没自信了，在我爸眼里，谁都配不上我，明星他也不行。来，医生，出来了。您看一下这个结果怎么样？血常规中的 C 反应蛋白和白细胞升高，考虑是细菌感染。不是，那到底怎么一回事啊？志，让大夫把话说完。引起化脓性扁桃体炎比较常见的细菌是链球菌。然后呢，我给你开头孢类抗生素，口服，连续吃3天，基本上就能痊愈了。那这么说，我没大事儿了？对，没什么大事儿。回家之后呢，注意休息，注意保暖，然后多喝水，然后呢，注意按时吃药，避免再次感染。这几天咱们就在酒店里好好待着吧。哎呀，我第一次上海之旅呢。没事，身体好了咱们再来玩啊。行了，去拿药吧。哎，好，谢谢医生，谢谢。走吧。怎么了？没事儿，路走多了脚疼。哎，你回去让医生看看去。算了，赶紧先回酒店休息吧，这2天可累死我了。也行，慢点，慢点，慢点。走啊，吃饭去啊！我不吃了，你去吧。没事吧？怎么了？没事没事。这怎么还磨破皮了？没事没事。走吧，小心点。你怎么崴脚了？鞋不太合脚。来，我帮你上点药。白医生，我自己来吧。谢谢啊。啊，没事。谢谢。肖医生，你多大的脚啊？我应该是36、37吧，我这鞋在网上买的，也没试。那正好跟我的一样，我那儿还有双备用鞋，我给你拿去。等等，啊，我跟你一起去吧。不用，我扶你。你慢点啊。没事没事没事，没事没事。
灵芝，上午有一个来上海旅游扁桃体感染的女患者，你查一下记录。联系一下，让她马上回来复诊。哦，好。穿起来挺舒服的，哪儿买的？网上啊，比商场划算多了。肖医生，你不会看不出来白珠她对你有意思吧？我跟白医生就是同事。我又不瞎，我看得出来。白珠她对你和对别人不一样，你对她也是。你要再说我可生气了。那我就再说最后一句，她配不上你。我说完了。干什么呢？偷偷摸摸的啊？跟你有关系吗？进。白医生，扁桃体感染那个患者来了。好，陈志，走了。一个扁桃体感染要2个医生干嘛？你不懂，白医生这是在培养陈志呢。你说医生这么着急让我们回来，会不会出什么事儿了？乌鸦嘴！呸呸呸！呸呸呸！你的脚是不是受伤了？啊，我脚后跟磨破了。把鞋脱了让我看一下，趴在床上。我要撕创可贴了啊！这么严重啊？你这个肿胀很严重啊，需要开刀引流。林芝，你准备一下。我跟你说一下啊，待会儿我们得取走一些脓液，做一个细菌培养。细菌培养？这到底什么病啊？只有细菌培养结果出来之后，我们才能对症下药。行。怎么这么肿啊？我都没发现。都怪我，你怎么就没早点发现呢？要准备开始了啊，有一些疼，你忍一下，一会儿就好。忍忍，马上就好了。这嗓子里也是这样的脓啊？现在还不知道，得细菌培养出来才能知道。马上就好。白老师，他嗓子里跟脚踝上感染真的是同一种菌吗？你认真的吗？我没有见过这种情况。真不知道你是怎么毕业的。细菌进入到血液里就会四处传播。这个我知道，我的意思是说，如果细菌的话，短时间会传播这么快吗？总算是问了一个有意义的问题啊。等结果出来吧。别灰心，徐医生说了，白医生这是在培养你呢。我也是这么安慰我自己的。行了，去拿药吧。好，谢谢。白老师，陈妍可乐检查结果出来了，您看一下。肺炎克雷伯菌，超级细菌。这个肺炎克雷伯菌通常出现在医院，日常生活中，普通人很少能接触到。那是不是在咱们医院感染的？不会那么快。白老师，我想起来了，我刚才给他们换药的时候，听他们说，患者的男朋友半年前因为肺炎住过2周院，您说会不会是那个时候携带的？健康带菌者，他们2个是情侣，传染概率很大。这样，你先给患者打一个派拉西林，找她男朋友采个样送去检测。好，
哎，下次再遇到这样的情况，你上手。我上。啊，谢谢白老师。我的病是大志传染给我的。对，这怎么可能啊？我没什么症状啊。你现在是没什么症状，但是半年前你得过一次肺炎，那个时候就感染了肺炎克雷伯菌，然后你的身体就一直携带这个细菌，之后就传染给了陈彦可。但之前你们都一直没有发病，这次呢是因为你们来旅游，因为过度劳累，身体太虚弱，所以就发病了。一直携带。我们从你的喉咙和鼻腔的采样中检测到这种细菌。可是我每天上班接触那么多人，也没见过谁得这样的病啊。这个细菌呢，只有通过体液的接触才会传染。对不起啊，我不知道自己身上带着这样的细菌。这不是你的错啊，你自己也说了，你根本不知道啊。而且我现在感觉已经好很多了，是不是你们给我注射的药起作用了？对。那你们给大志注射和我一样的药不就好了？哎，对对对，把我身上的细菌都消灭掉。就算给你注射，也没有太大的用。为什么？因为你呢，携带这个细菌已经半年多了，身体里到处都是这个细菌，抗生素对你的作用不大。不是这什么意思啊？难不成我要一辈子都携带这种病菌？但如果不发作的话，对你没什么太大影响。可我要是一直携带的话，那以后不是还会传染给小可吗？很有可能。在进行亲密接触的时候注意防范，这样可以降低感染的风险。会有办法的，一定会有办法的，对不对，医生？如果我们找到更有效的抗生素，我会通知你们。这段时间你要注意休息，有什么问题随时找我们。走吧。你爸说的没错。我就是照顾不好你，还把病传染给了你。大志。All right. If you have the latest treatment, please tell me. Okay. Thank you. 你来的正好。这个呢是有关预防克雷伯菌的一些资料，你可以拿回家看一看。不用了，不用再预防了。这封信，麻烦你们交给小可。我没有勇气自己告诉他，我照顾不好小可，麻烦你们了。白老师，这怎么办啊？把信扔了。啊？听不懂人话，把信扔了。啊。你现在马上去找陈彦可，把他带到门口拦住他。哦。大志。你就打算这么偷偷摸摸的跑了？对不起。遇见这么点小事你就不要我了？可我身上一直带着细菌，随时会传染给你。这位患者，我觉得你不用背负这么沉重的压力，你之前又不知情，日后只要做好防护工作就好了。那也一样有感染的几率啊。我们医生呢，每天面对各种的疑难杂症，也看见过生离死别的爱情，像你这么轻易放弃的，还真是不多见。之前我们医院的林若云还有李石磊先生的事情，不知道你们听过没有？林老师当时面对的挣扎比你的要痛苦得多，而且也是关乎爱人生死的问题。虽然林老师最终也选择了放手，但是尊重爱人的意愿。感情本来就是两个人的事情。你在做决定之前，有问过你爱人的意愿吗？
之前呢，我们这里还有一对老夫妇，女方因为车祸问题变成了植物人。从医学的角度来说呢，就算继续治疗，也很难再醒过来。但男方并没有放弃照顾她，还是每天给她读自己写的日记，帮助她回忆两个人经历过的点点滴滴。相信有一天她能够醒过来，再发生奇迹。其实你们生活在这个和平年代已经很幸福了。如果生病了，有那么好的医生，还有那么先进的设备可以给你们治疗。你们知道吗？世界上还有很多战火纷飞的地方，那里的人如果受伤了、生病了，可能一下子就没了。相爱的两个人在一起本来就不容易，怎么能被小小的病菌打败呢？相爱的人，不就是要一起克服各种困难吗？谢谢你，医生。您说的对，我不会逃避的。我不该逃避的。对不起，小可，对不起。白老师啊，白老师啊，出什么事儿了？哦，没事儿。白老师啊，你怎么知道那封信没用呢？你小两口和好了。想要当一个好医生，你的眼睛里不仅要看到病，还得看到人。这半天你就没看到那个小姑娘看到小伙子的眼神啊？她是会因为一个肺炎克雷伯菌就不爱他了吗？哦，怪不得肖医生一番话就把那个孙志给劝住了。行啊，白哲，和肖燕越来越合拍了啊。羡慕啊。喂，今天下午我在你们网站买了一双鞋，怎么还不发货啊？你们这上面写的清清楚楚啊，下单之后2个小时肯定会发货。现在已经离下单快10个小时了，你们再不发的话，我直接去投诉了啊，去工商局的网站投诉你们。行，我等着你们。这么没有诚信啊！郑医生，郑医生，小心点啊！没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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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吧？郑医生，郑医生，马上到了。小心点，小心点！哎呀，小心小心，转弯了，小心点啊！患者28岁，怀孕32周，吃饭的时候感觉腹痛。哎呀，你们快看看啊，他这是怎么了？千万别让他们母子出什么意外呀！您是哪儿疼？这里的。这里确认吗？怀疑是急性阑尾炎，要做一个血常规还有 B 超检查。不能做。我们要做 B 超确诊。做 B 超有辐射，会影响他们母子俩呀。对，不能做。B 超是没有辐射的。你糊弄谁呀？做 B 超在肚子上划来划去、找来找去的，怎么可能没辐射的呢？妈，B 超真没辐射，你不是也知道吗？你快跟妈说呀。哦，对，马医生说的没错，B 超没辐射啊。真没有啊？啊，对，真没有。哎呦，都是外国名，我们普通老百姓哪弄得清楚啊？行了，现在您放心了，就请家属到旁边等，好吗？到外边去。好，来，家属请到外面。准备 B 超检查吧。哎，你们这是把他拖到哪去啊？患者得了急性化脓性阑尾炎，需要做手术。不行，不能手术。哎，患者家属，您先听我说，因为他现在呢阑尾肿胀已经非常明显了，浆膜层高度充血，周围也有明显渗出，如果不尽快做手术的话，会
会容易穿孔的。一旦穿孔，大量的细菌会被腹膜还有肠系膜吸收，进入血液循环，造成败血症，局部可能造成肠坏死，还有肠梗阻，会危及生命，这很严重，所以必须要做手术。你吓唬谁呢啊？我年轻的时候也得过急性阑尾炎，我只吃了药，不是好好的活到现在吗？手术也是有风险的，要是出了意外，他们母子俩怎么办呢？要万一流产了，我不活了！你保持安静好吗？怎么每个人情况不一样的？你们不要在这儿闹了，他现在病情非常危险，再耽误他万一有个好歹，你们想过后果吗？我说你这小医生怎么说话的？你这个老太太怎么不讲道理呢？人命关天，你知不知道？妈，这别激动，别，这位家属，有发生什么事了？这是你又是谁呀你啊？哦，我是急诊科的主任陆平安。这位家属有什么事儿说事儿，千万别动手啊，动手就犯法。主任，他不让患者手术。行，我知道了。那个 EICU 还有很多事儿，你赶紧去忙去吧，让我来处理啊。主任，去吧，回去吧。活该！这位家属啊，什么也别说了，抓紧换个治疗方案吧！啊，小金怎么了？把我儿媳妇推进去。医生，怎么了？肖医生，她怎么了？怀孕了，急性化脓性阑尾炎。确诊了吗？那等什么？赶紧手术吧。你又是谁呀？妈，他是我家以前的邻居。邻居？你一个邻居，你跑这捣什么乱呢？阿姨，这样吧，那你先让小金手术，有什么话手术以后再说，好吧？问题就是家属现在不让做手术，说怕手术有风险。放心吧，现在医疗水平跟以前不一样，我们给很多孕妇做过手术，一定可以保母子平安。医疗水平再高，这开肠破肚它总不是小事儿吧？不是这样的哈，你先冷静。你什么也别说，反正我们这个手术是不会同意做的。你赶快想别的方法吧。要是有个三长两短的，我给你们医院没完。你们说的没错，确实还有别的法子。既然这样，那手术先不做了吧。徐医生，护士长，我们先把小金推回去。总算有个会治病的了。哎，依然。主任，家属的意见咱们不能不考虑。叔叔阿姨，这个急性化脓性阑尾炎确实挺厉害的。这样，你们出去跟肖医生和陆主任再商量一下，看看怎么办。出去商量？我们这么多人在这儿，空气不流通，对小金跟胎儿都不太好。你们出去找个宽敞的地方商量。我跟她老公在这儿没有问题啊。对，咱们出去找个地方商量商量吧。给我看好了啊！放心吧，妈。我看他们能说出什么话来。阿姨年纪大了，思想传统了点。我爸妈也是为了他们好。你爱小金吗？当然了。急性化脓性阑尾炎危害很大，你真的忍心看见他陷入危险吗？咱们家属再考虑考虑，好吧？这位领导，你就不要跟我费口舌了啊！你说来说去还是这几句话，反正我是不会同意做手术的。我告诉你。哎，人呢？我儿媳妇呢？哎，人去哪儿了？啊！主任，患者家属是不是在外面闹起来了？那个老太太可不是个善茬。我知道，我不该瞒着你，擅自做决定，给科里添麻烦。你让我做完这台手术，回头该怎么处罚，我没有意见。什么话？老太太那边再闹出什么事儿来，有我在这儿顶着。你的首要任务就是把这台手术做好了。手术如果真出什么岔子，我可饶不了你。你放心，我一定把手术做好。他们母子俩没事吧？医生，我老婆没事吧？手术很成功，还好及时切除了阑尾。
手术时阑尾明显化脓，随时可能穿孔，加重感染，影响胎儿。影响胎儿，那我大孙子怎么样啊？刚才通过术中对胎儿的监测，胎儿的一切都很平稳，你们放心好了。我说你们这个医院呐，怎么全是这些没礼貌的医生啊？医生还有其他事情要做，这样我陪你们去 EICU 等患者，好吧？好，谢谢陆主任。他怎么还不醒啊？对身体不会有影响吧？啊？不行，我得找医生去。哎妈，医生刚才不都说了吗？小金一会儿就醒了啊。妈，不着急啊，咱再等一会儿。小金怎么找了这么一家人你们也很久没见了吧？5年零3个月。以前我家和小金家是邻居，她是我们那片最安静、最善良的女孩。我一直觉得她会嫁一个特别好、特别优秀的男人，可没想到到头来却是这么一家人。你说，这算是天意弄人吗？他自己也是不得已吧？是啊，谁都有不得已，谁都有苦衷。白医生，你的快递。啊，谢了。买什么了？狗粮啊，要不然你离那么远就能闻着过来。你怎么可能送萧燕狗粮呢？我说你还有心情打我的茬呀？啊，要是没记错的话，刚才那个急性化脓性阑尾炎的孕妇，你初恋吧？人都怀孕8个月了。哎，是不是刚才跑哪儿哭去了？这眼睛也没肿。哎，一边去。真急了？确实够刻骨铭心啊。我说搞不懂，她嫁那家人，她那老公还有她那公公婆婆，真的是我都服了。所以，后悔当时没求婚。是啊，后悔又有什么用呢？时光也不能倒流，抓住现在吧。加油！早上忙吗？嗯，还行。哎，你上次把脚磨了，没事吧？换了双鞋，已经没事了。哦。哦，我之前无意中和小光提过这个事儿，没想到这小子这么上心，在网上给你买了双鞋，说是轻便透气，穿着也舒服，居然让我给你拿来。这是小光送我的呀。啊，哎，可能是平时给零花钱给多了吧。买都买了，试一下吧。没事，试一下，看看合不合适。来，白竹，这小光又给肖医生送温暖呢。哦，小光用零花钱买的，那你们先忙。哇，小光这孩子真会挑牌子，这是经典款。真的假的？你还不信我？你看，这个比商场还便宜不少呢。小光这孩子是真靠谱。你傻呀？
小光哪来的肖医生的鞋码？上回那经侦你忘了？又是白医生假借小光名义送的。肯定是为了讨好我们肖医生呗。我说你们俩就别八卦了，不记得上次被教训了。我们这回可真不是八卦，这白竹的意图也太明显了。白医生吧，虽然表面高傲冷酷，但其实内心还是个暖男。你看他送这些，先生，干嘛去啊？查房。那鞋怎么办？你赶紧放回去，人家肖医生还没说要呢。你就是对白医生有偏见。他这就是糖衣炮弹，你可别经不起诱惑。这鞋是真好。我听说你给萧燕送鞋，被昙花灵芝逮个正着。什么叫逮个正着啊？你搞得那么神神秘秘，我还以为你要送个什么东西，弄了半天就一鞋。我特别想问你，是不是脑子抽筋了？你不知道送人鞋什么意思吗？送鞋怎么了？什么意思啊？送女人鞋就是让女人离开你，这女人穿上鞋就跑了。那照你这么说，你给你的初恋女友没少送吧？攻击别人是心虚的表现，是不是后悔了你？我从来不会后悔。白医生坐这儿，肖医生在这儿。肖医生，对不起，我一不小心说漏嘴了，处理话。白竹就是白竹啊，谈个恋爱都能谈得全院轰动，吃个饭也能吃成食堂的焦点。别矜持，赶紧过去吧。吃不吃饭了？你们吃吧。唯恐天下不乱。你懂什么呀？我这是为了白医生和肖医生好。吃饭，吃饭都堵不住你的嘴。大家开个玩笑嘛，吃饭吧。喂，吃饭。肖医生，麻烦你帮我看一下，签个字。哎。有烦心事啊？是不是因为大家开你和白竹的玩笑了？其实大家没有恶意。我明白。哎，你看你啊，又漂亮，又有能力，而白竹呢，接触久了，你就会发现，其实她也是一个既有能力又善良的人。或许大家就是觉得，这样的两个人在一起会很完美吧。要是错过了，就太可惜了。你曾经错过了吗？算是吧。现在已经追悔莫及喽。体温38.9度。这几天吧，他一直说他有点发烧，哎，我太忙了，就没时间带他过来看，就给他抓点药吃了吃。他这2天一直跟我说没事了，没事了，我就真觉得他没事了，没想到今天烧得这么厉害。移植家属，啊对，我是他哥哥，早知道会烧得这么厉害，我前2天就应该带他过来看看。这样，先给患者做一个血常规和生化。好。可我没事儿。还说没事儿？你都烧这么严重，你早点告诉我，你不就没事了吗？啊，我早点把你带过来，是不是？你至于烧成这样吗？喂，哎，君君生病了，我带他来医院看看。你先吃吧，啊，医生要给君君做检查，我先挂了啊，先这样。哥啊，是嫂子电话吧？你先回去吧。说什么呢？你病成这样，我能把你一个人留在医院自己回去啊？嫂子会生气的。别说了，医生让你做检查呢，这生什么气？
哎，白医生，我有事儿跟你说，你现在有空吗？有啊。医生，医生，医生，快来看一下！你等我一下啊，快点，这边。医生，怎么回事？他喘不过气儿，心率升得很快，血氧量88%。左侧呼吸音减弱，超声机。好，推进去。对。进去，来，没事啊，哥哥在呢。左侧胸腔有大量积液，胸腔壁室引流。我去准备。陈志，一会儿你来做。好。你也看见了，患者左侧胸腔有大量积液，他呼吸不好，很有可能就是因为积液导致的。但这个积液是怎么形成，现在还不清楚，需要做一个胸腔穿刺，把里面的水给排出来，然后拿去化验，才知道原因。这样我们也好对症治疗。就跟我签个字。好。新源不怕啊，哥哥马上回来啊。一会儿把胸水拿去做常规生化和培养，还有等患者一会儿稳定之后，引流到达800毫升的时候，关闭引流管。好。肖医生，刚才那个患者怎么样了？比较稳定。你刚才想跟我说什么呀？白竹。哎，你怎么回来了？不是要学习半年吗？我成绩优异，提前完成了培训。再说了，我要是还不回来，让人把你给抢走了，我多不合算啊！这什么话？你们先忙，我去查房了。哎，肖医生，肖医生忙着呢，别打扰人家。我也忙着呢。啊，白竹，你真的是提前结束培训，不用再去了吗？当然不走了，我就要在同山医院好好守着我们家白竹，免得让人趁虚而入了。消息够灵通的呀，是不是听说了什么？我们家白竹这么优秀，我不耳聪目明一点不行啊！哎，那个萧燕跟我们家白竹到底有没有事儿啊？想听实话，不怕受打击？就算他俩真的是看对眼了，只要他们没有结婚，我就不会放弃的，我也不会受什么打击。只要你有这个心态，我就放心了。你快点说说，他俩到底怎么样了？我跟你说实话，白珠确实喜欢萧燕，而且不是一点点的喜欢。自从她收养小光以来，我很多年没看过她这样了。这就受不了了。这才哪儿到哪儿啊？那个小眼到底对我们家白竹什么态度？我怎么听说人家对她不冷不热的？你这个情报就不太准确了。据我观察，小眼还是对白竹有那么一点点意思，但他却一直在明里暗里的拒绝白竹。这个原因我也搞不懂是因为什么。白竹这么优秀，她真把自己当仙女了。自己嫁了你。我跟你讲，你这个心态不是给人当女朋友的心态，是给人当妈的心态。你别管我什么心态，只要白竹是剃头挑子一头热，我就放心了。
我现在可以100%的确定，你不是给人当女朋友，是奔着亲妈去的。这样，别管我是亲妈还是亲女友，反正白茹只能是我一个人的。你现在各项指标呢都已经恢复正常，出院之后注意保暖，千万不要着凉。有什么问题随时回医院复查。好的，谢谢医生。哎，白老师，哎，君君的化验结果出来了。血常规白细胞13000，C 反应蛋白85，胸水常规中蛋白和细胞数明显升高啊，看起来像是感染所致。医生，医生，快救人！医生，医生，快！这儿！医生，刚才还好好，突然之间就抽起来了。君君，患者无意识，全身抽搐，一直安定脊柱。好。怎么会突然发癫痫呢？去做一个头颅 CT。好，医生，我弟弟这是怎么了？等结果出来就知道了。所以手术之前要密切关注患者的血种。我会的。小野，郑冉杰，我有话和小野说，你回避一下吧。我去看一下3床患者。你有什么话就直接说呗。我知道白珠喜欢你，你呢？你也喜欢她吗？不管你喜不喜欢她，我可以很坦白的告诉你，我喜欢她，我会和你公平竞争的。从 CT 上看啊，君君脑内有一个混合密度隐，看起来像是脓肿。脓肿？肿瘤吗？啊不，脓肿不是肿瘤。简单说，脑脓肿就是脑组织的化脓性感染，不是肿瘤，更不是癌。医生，你们说的这些都太专业了，我也不懂。那我弟弟这个到底严不严重吗？脑脓肿一般是由细菌或者真菌感染造成的。这个脓肿还没有成熟之前，我们建议保守治疗，让患者观察随访就可以。但这个脓肿不断在变化或者变大，或者说是它变得更成熟了，它压迫到了脑组织，影响到了大脑功能，那我们就建议手术把它给拿掉。当然，这个手术相对来说比较简单。那君君这个需要手术吗？暂时还不需要，但我们得弄清楚他真正发病的原因，要不然以后很容易再次感染。他最近有没有去过什么特殊的地方啊？能接触到细菌、真菌或者寄生虫的？特殊的地方？他最近有没有去过人多的地方游泳，或者是吃了没有熟的肉？这个我最近实在是太忙了，这些情况我真的不是很清楚。那你也可以问问你们父母，打电话就问问吧。我父母去世了，君君现在跟我和我媳妇儿住在一起。不好意思啊，没事，我觉得还是去问一下君君吧，他的事情他自己肯定知道。我没游过泳。那你有没有吃过不干净的肉啊？没有，我都是吃我嫂子做的，不会不干净的。喂，我不是说了不回去吃了，你自己吃呀。那医生还在给君君做检查呢。你说什么呢？我怎么能把君君一个人丢在这儿？我自己回去吧。小点声。不好意思，我跟你说啊，我这现在正看呢，先不跟你说了，挂了。哥，你别跟嫂子生气，你回去吧。你别管他。哥，哎，怎么了？你怎么牙疼啊？啊？来，张嘴，我看看。张大。口腔左后部有严重龋齿，牙龈表面有轻微磨损。那这么说，细菌可能通过龋齿进入血管，进而进入大脑，造成脑脓肿的。这就能解释通了。我们在君君的胸水培养中发现了金黄色葡萄球菌，很有可能君君是因为龋齿感染，导致金葡菌入血，细菌顺着血流散播到了肺和脑，激发脓肿。医生叔叔，我这病会好吗？放心吧，会好的。放心。我们会先给你用抗生素，但很有可能需要手术来排除脓肿里的脓水。行啊，那就手术吧。哥，我怕。没事，不怕啊，哥会陪着你的啊，别怕。你要不出去写吧？好，你干什么呀？啊，老是给我打电话，忙着呢。也不说。你龋齿很严重，疼了很久了吧？其实也没多疼，我能忍着。你这还不疼啊？多少大人都疼得死去活来的。我要说疼，我哥肯定会带我来医院检查的。我哥和我嫂子老是因为我吵架，
我不想再给我哥添麻烦了。你嫂子对你不好吗？我嫂子对我挺好的，她给我洗衣服、做饭，还给我零花钱。她就是脾气不好，我哥脾气也不好。我们老师说这叫针尖对麦芒。我能告诉你们一件事吗？替我保密。好，你说。其实我刚才撒了个谎，上个周末我和同学一起去学校附近的游泳馆游泳，刚才我哥在这儿，我不敢说，我怕他又怪嫂子没照顾好我。真是个懂事的孩子。我告诉你啊，大概率就是在游泳馆感染了细菌。你这个身体啊，很容易就被感染了，以后尽量少去人多的地方。我不会再去了。下次不去哪儿了？啊，他说以后不吃甜食了。啊，牙都坏了，以后肯定不能吃甜食，知道吗？金姐，刚才你嫂子说了，她给你炖了鸡汤，晚上就给我们送回来。哥，你替我谢谢嫂子。待会儿她来，你自己谢她。哎，陈医生，白医生嘱咐了，出院以后呢，给君君洗衣服的时候一定要注意除菌。放心吧，陈医生，刚才护士长也说了，我这不赶紧去买了衣物除菌液吗？留着回家用。啊，记着啊，洗衣服之前啊，一定要泡15分钟。哎，放心吧，忘不了。肖医生、唐医生，您来了。医生来了。您这身体恢复的不错呀，什么时候出院呀？是啊，都好的七七八八的，明天白天呢就要出院了。在出院之前，我特意来看看你们。您有心了。您这是？我觉得啊，你们这些小年轻医生啊，每天都顾着给别人看病，对自己的身体太不在意了。哎，我跟你说过那几个药方，你可能当耳旁风了吧？我跟你说过几个药材啊，我让我老伴都带来了，一会儿我写个具体的用法。哎，唐医生，我说的这些药材的名称，你大概都记不得了吧？肖医生，你别笑，你身体虽然看上去比唐医生好，可是你们医生啊，经常值夜班，长久熬夜，这是提前透支健康，很容易肝火旺盛的，所以要吃一些降火的苦寒药，大黄、黄连、黄芩，哎，这3黄我都带来了。您的好意啊，我们心领了，但这药材我们真不能收。这些药用不了多少钱的，你们就收下吧。那我们也不能收，我们医院有规定，您这让我们犯错误呢。这也犯错误啊？要不然这样吧，您今天说的呀，我们记住了。等回头我跟唐医生空下来，到您那儿去，让您给我们看看，好好调理调理。不过那时候啊，您可得把我们当成普通的病人一样，收我们钱。好，好，好。如果你们工作忙啊，没有时间包药，在我那儿我先给你们包好。您真有心了，您别光说我们啊，这刚做完微创，恢复的怎么样？得好好休息。你们还不放心吗？党参、甘草和黄芪，我老伴早就给我准备好了。您真棒。不打扰你们工作了，我先回病房去了啊。哎，记得一会儿找我啊。记得呢。您自己能回去的？能，你们忙。老爷子身体真好。肖医生，你不会真去吧？为什么不去啊？你一个学西医的，又是从国外工作回来的，还相信中医这一套，你这个想法就得改改了啊！中医药学呢，本来就是我们中华民族数千年实践下来的瑰宝，凝结了我们中华民族的大智慧。而且西医跟中医本来就不冲突啊！你看这个老爷子自己是学中医的，生了病来我们这儿做手术，回去再用他自己的那一套调理。我明白了。就像肖医生和白医生，你们一个坚持人学，一个坚持医学，但你们两个并不冲突。肖医生，你最近是不是和白医生闹矛盾了？你最近是不是很闲呀？就是，偏没事下头。但我最近就看着你有意无意躲着他。哎，说清楚啊！
我可没有有意无意躲着白医生，而且我们两个呢就是普通的同事关系。以后谁再说我们俩，把这套话送给他。然后你现在呢回去工作。听清楚没？就是普通工作关系。很高兴为您服务，请问咱们去哪儿？我去临奥路。师傅，麻烦你开快点好吗？师傅，师傅！白竹那种人，你就不能对他太含蓄，该闹就得闹。你这种人啊，我觉得就是太闲，应该让陆主任多帮你安排值几次夜班。哎，别呀！你看我脸上这痘，值夜班值的都严重了。你这个痘啊，是老天爷奖赏给你们这种职业女性的勋章，你应该珍惜。不过话说，今天晚上是挺闲的，都没……你忘了咱们值夜班的大忌了吗？请问得知被撞，血压90/50，心率140。车祸，患者坐副驾驶，头部外伤，伤口下压爆炸。什么情况？骑摩托车被撞的，血压90/50，心率140。患者情况：车祸，患者坐在副驾驶，头部外伤，伤口下压爆炸，其他生命体征稳定。怎么了？快报警！他是死了。先抢救。患者情况：右前臂骨折，血压104/82。来，听我的，来，1、2、3。两侧呼吸正常。报警了吗？别让他逃跑了。已经通知警察了。我们需要你家属的联系方式。我是孤儿。朋友呢？我没有朋友。费用我会自己付的。忍一下啊。生理盐水，来，快，纱布。头上还有玻璃碴，送清创室处理一下吧。血压还在降，超声机。好。快。脾脏内有积液，腹腔内部有大量积液，血压还是很低，要不要做 CT？ 不行，现在情况不够稳定，需要马上手术。去联系一下胃肠外科曹主任，让手术室准备好，马上把病人送过去。联系血库，手术备血。好。这么说，
他一直在跟踪你，你确定吗？我看得很清楚，他一直跟踪我上的那辆出租车，他肯定就是那个尾随袭击女性的色狼。怎么样了？我去查看了车祸发生之前附近街道的监控视频，确实有一名年轻男性一直尾随他，后来还骑着摩托跟着出租车。警察同志，你们一定要把他绳之以法。你放心，我们绝对不会放过任何一名犯罪分子。麻烦带我们去看一下那名男性患者。跟我来吧。好好休息。谢谢。这位就是骑摩托车的那名患者。怎么了？我们是团结路派出所的。这名患者是最近几起袭击女性案件的犯罪嫌疑人。他大概什么时候能醒过来？这还不好说。患者脾脏破裂，虽然手术切除了，但大量出血导致低血容量休克。那个是他的手机吗？嗯，在他衣服里发现的。我看看。这不是刚才那个女孩吗？嗯。这样，你找个人看着她，醒了以后立刻告诉我。好。手机我们得带走。姑娘，这次我得给你好好道个歉啊！要不是我，也出不了车祸，你也不会在这里受罪了。不过你放心啊，我们单位有保险的，你这里所有的费用我都赔给你。嗯，你也不是有意的。再说了，你自己也受伤了呀。哎呀，就是啊，我也不知道当时怎么了，突然就控制不住自己的手脚了。你以前有过这种情况吗？没有啊。送女人学就是让女人离开你，这女人穿上鞋就跑了。哎，忙了一晚上了，喝杯咖啡。谢谢啊。啊。马慧珍，马慧珍，马慧珍，怎么回事啊？突然就抽起来了，这样不行，赶紧打一针安定。好。
多注意观察，有什么事叫我们。好。在车上他就是这样，才出的车祸的。丁小莹除了有明显的头部外伤以外，CT 结果显示脑部有少量出血，出血量不大，不用做手术，得再观察一段时间。那马慧珍的抽搐会不会是车祸造成的？他是抽搐导致车祸，不是车祸导致抽搐。啊，面部抽搐，同时失去语言能力。你怎么这么多问题啊？啊，干脆让徐医生给你表演一下。突发抽搐，有可能是中风。肖医生，检查结果出来了，尿常规跟血常规无异常。尿认反呢？尿样反呈阴性，没有怀孕。尿认反准确率只有99%，没那么绝对。给他做一个 HCG 检查，再做一个核磁共振吧，排除一下大脑问题。再排除一下中风。好。行，没大事就好啊。医院给我打电话，我都快吓死了。是啊，好端端的怎么出车祸呢？徐医生、唐医生，患者家属来了。医生，我是患者老公，这是我爸。医生，我们家媳妇儿，她的伤会影响她以后怀孕生孩子吗？患者是右前臂骨折，和怀孕没有关系。不过什么？不过我们刚刚发现患者有异常抽搐的现象。异常抽搐？你怎么回事？我也不知道怎么回事，我这胳膊腿儿就好像突然之间不听话了。医生，他这是什么情况？还需要检查确认一下，有多种可能，有可能是中风，也有可能妊娠怀孕。不可能。怎么不可能？医生，她怀孕了？不是这个意思，我只是说怀孕有可能异常抽搐。那她不是就抽搐了吗？就说明她怀上了呀。那太好了。爸，让医生把话说完啊。是这样啊，现在尿检显示没有怀孕，我们需要进一步做血检才能确认。抽血吧。回去，又来，摁住他点。回去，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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回去。医生，他这怎么回事啊？等血检结果出来再说吧。我们还需要约一下核磁共振，检查一下大脑。还要检查大脑？他的病有那么严重吗？哎呦，爸，你就先别这么担心了，咱们就听人医生的。给他约明天上午的核磁。今天晚上我们再给你打一针安定，好好睡一觉。谢谢。谢谢医生啊。抽血吧。谢谢医生。谢谢啊。慧珍呐，你知道你这是怎么闹的吗？你这就是累的，你知道吗？你听我的啊，出了院以后咱就不要再开出租了，再找一个清闲的工作干，好不好？是啊，这份工作就别干了，也挣不了几个钱，天天晚上不着家，还干它干嘛呀？啊。挺喜欢这份工作的。行，我知道啊，我知道。都累成这样了，还要做这个工作？爸，听我的啊，慧珍病好了以后出了院，咱们再慢慢商量。先好好养病啊。还吃吗？好嘞。医生，核磁共振的结果出来了，大脑没有异常，不是中风。血检显示，患者也没有怀孕。医生，那到底能不能确认我老婆得的是什么病啊？我们接下来还要做一些其他的检查，因为有很多病症都会导致这种症状，例如亨廷顿氏综合征。医生啊，这是什么病啊？
亨廷顿氏综合征是一种神经退行性疾病，多在中年发病，表现呢是舞蹈一样动作。如果再严重的话，就会产生抽搐，就像你之前那样。那我老婆这个病是不是特别严重？是这样。这个病如果现在不治疗的话呢，患者会逐渐丧失说话、行动、思考和吞咽的能力，病情大约会持续发展10到20年，最终导致患者死亡。但是不要紧张，这种病很罕见，我们现在只是想排除这种可能性。爸，你帮慧珍去倒杯水啊。好。慧珍，没事啊，有我在，我觉得咱们不会这么倒霉的啊。没事啊，你喝口水。老公又来了！没事，慧珍，按住我，按住我，老公！没事，慧珍，他这个病要是治不好的话，以后咋生活呀？老公，你先让咱爸回去吧。好，爸，先给开点低吸盼吧。好。麻烦你们了，医生。应该的。你好好休息。不好意思啊，吵到你了。哎呀，我这病啊，会好起来的。我觉得你老公对你挺好的。我老公对我挺好的，我公公平时也对我挺好的，就是，哎呀，不说他们了。姑娘，说说你，有男朋友了吗？没，我一个人。你怎么不找个男朋友啊？工作太忙了。我还年轻，想再多奋斗几年嘛。奋斗一下挺好的，遇到合适的也要抓紧。姑娘，你怎么了？就眼睛突然疼了一下。我帮你叫医生。没事没事，我可能就是没有睡好。看着都是我害的。真没事儿，我这又伤的不重，医生让我观察1晚，我想休息下应该就没事了。那行，那你赶紧休息一会儿吧。没事。突发的烦躁易怒，看来真的很像亨廷顿氏综合征，要不然咱们给他用些药。现在患者还没有确诊，就给他用丙戊酸，会毁掉他的肝脏的。可是他病情恶化的速度很快，异常抽搐的频率也越来越高了。如果真是亨廷顿氏综合征，进展不会这么快吧？那究竟是什么病呢？快救我！把我老公叫来！慧珍，我在这儿呢。你先把针管放下，你先把针管放下。我不认识你，骗子！怎么了？骗子！患者好像糊涂了。谁糊涂了啊？我要见我老公，我要见我老公！慧珍，你听我说，你听听我的声音，我就是你老公啊！慧珍，听听我的声音，你听听我的声音啊！你不是我老公，你不是我老公！你冷静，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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骗子！我要见我老公，找我老公！哎呀！给他打一针低吸盼。好，医生，我老婆怎么了？这是？哎，不要见我老公！亨廷顿氏综合征结果是阴性，可他所有的表现都符合亨廷顿氏综合征啊，异常抽搐，神经紊乱。不错啊，书背的不错。但是诊断疾病就靠背书的话，你早就是神医了。那现在的情况来讲，对患者来说是个好消息啊。没错，可坏消息是你们得挠破头找病因了。白大神医，展示你能力的时候到了。以患者的年纪，是不可能自发的患上精神疾病了。他也没有这方面的家族病史。他是干什么工作的？出租司机，夜班，还在一家超市兼职。
你家属说他休班的时候会去摆摊卖一些手工艺品。身为一个夜班司机，那他的精力也太充沛了吧？什么意思啊？你肯定是吃了什么不该吃的东西。什么不该吃的东西啊？这就得问你老婆了。吃什么了？你吃了什么了？赶紧跟医生说呀。医生，那这跟他的病有什么关系没有？啊，是这样，我们现在怀疑他服用过一些药物，让他保持精力充沛，可能就是这些药导致了他现在的症状。你快说呀！爸，不会的，我吃的是聪明药。什么东西啊？聪明药是一种中枢神经兴奋剂药物，但这个药物呢，副作用非常大。健康人长期服用的话，不仅不会提高注意力，反而特别容易上瘾。还会上瘾？对啊。你吃这个干嘛？长期开夜班出租很累吧？我前段时间状态不太好，整天没劲儿，我就担心开车的时候万一出事儿，后来就给同事要了几粒，我试了试，还挺管用的。回家，等你病好了，再说什么咱也不敢这行。医生，我吃这个药跟这个病有关系吗？过量服用聪明药就可以解释你现在这些症状：异常抽搐、精神紊乱。可是我没吃几次啊。每个人的耐受性都不一样嘛。车祸之前你服用了吧？吃了一粒。这样吧，在住院观察一段时间，如果的确是聪明药引起的副作用，那么这段时间只要你不吃，这些症状就会消失。千万别再吃了，一旦上瘾很难戒掉的。有什么事儿再找我们吧。哎，好，谢谢医生，谢谢，谢谢啊。吃那干什么？慧珍，你说好端端的，你吃那些药干什么？难怪你这样了。我看呐，80%就是吃这些东西吃的。爸，慧珍她这也是为了工作嘛。一个破工作，又挣不了多少钱，有什么好干的？慧珍，爸说的对，咱不干这个工作了。好，先不生气，先好好休息啊，先好好休息，好好休息，回头说。肖医生，你快去看看那个患者吧。别紧张，别紧张，医生马上过来了。怎么回事？医生，我什么都看不见了。你先别紧张，先别紧张，来，先躺下。联系眼科做眼部检查。可千万别出什么事儿。他一个孤儿，没有亲人，没有朋友，要是眼睛再坏了，他可怎么活呀？刚才的检查不太乐观。喂，肖医生，检查结果出来了，丁小莹眼内出血，双眼角膜破裂，虽然还有光感，但是几乎失明了，需要缝合眼角膜。也就是说，我再也看不见了。你现在的伤势呢，导致角膜缝合无效，但是如果后面可以找到适合的角膜，通过移植，你还是可以复明的。我听说角膜很难找，僧多粥少，而且还要等的。爸，你说这些干什么？我就说说呗，这是事实啊。这位家属，不懂的请不要乱说好吗？谁不懂啊？这新闻里都报道了。医生，是这样吗？不是的，你别听他胡说。我说这位医生怎么说话的？谁胡说了？爸，别说了啊！别说了。不是，我不也是为这姑娘着急吗？哎呦，爸，爸，你对不起，爸，你该回去做饭了，走。怎么不了解清楚情况就乱说呢？对不起啊，医生，他说的是真的吗？相对于等待角膜移植的人来说，角膜的供体确实数量偏少，但是我们会尽力帮你找到合适的角膜，让你重获光明。谢谢你们。你现在这样的情况，还是需要有人能照顾你。我没有人，我还有些钱，麻烦你们帮我找个护工吧。你还要再住一段时间，
，EICU、护工的费用不少钱呢。像去个卫生间啊、打饭什么的，我们护士就能帮你。是，我可以帮你。谢谢你们，不用了。你们每天工作这么忙，有这么多人需要照顾，我不能麻烦你们。而且我存的钱够用。以前我拼命工作，就是想着有一天如果我生病了，能够有足够的钱找人来照顾我。我做到了。医生，小姑娘护工的钱我来出。要不是因为我，小姑娘也不会在这儿受这些罪。真的不用了，谢谢您。您也不是故意的。再说了，您不是说了吗？你们公司会赔偿的。姑娘，真的不用了。我真的谢谢您，也谢谢你们。但我真的不想麻烦你们。好，既然这样，我们也尊重你的想法。你有什么需要都可以第一时间告诉我们。那就麻烦你们帮我找个靠谱的护工吧，谢谢你们了。你放心，我一定给你找最靠谱。谢谢。那你先好好休息。那女孩真是太可怜了。她刚才说她努力工作，就是怕有一天生病了没人照顾的时候，我心都碎了。是啊，我们想帮她，她就说不想麻烦我们，懂事让人心疼。生活本来就不容易，她又只有一个人，出了事儿都没有人照顾，就更不容易了。咱们在力所能及的范围内，能帮的话，就帮帮她吧。她应该找个男朋友，至少有个伴儿能帮她分担分担。靠别人不如靠自己，自己强大起来才是正道。你不能要求人人都像你啊！你要是不介意，干脆把陈志介绍给他得了。那我谢谢你啊，省着他天天黏着我。我最讨厌这种黏黏糊糊的人。陈志喜欢上你，简直是倒了8辈子霉了。谁倒8辈子霉了？你一个大老爷们儿，别打听女孩八卦。哦。哎，要不咱们去那边坐吧？你去呗。那边人多热闹啊！是女人多吧？女人不是人，当心谈话听见给你急眼啊！哎，你最近跟萧燕有点奇怪。有什么奇怪的？我就喜欢人少的地方，空气好。哎，你那个车祸的小伙子怎么样了？还在昏迷呢。你说他到底是不是袭击女性的色狼呢？医院里只有患者，没有色狼。赶紧吃饭。睡着了？对，睡着了。饭我给他拿来了，一会儿等他醒了喂他吃。还有护工的事儿，你让他别着急，我给他找着呢。好。唐医生，怎么了？我想求你件事儿。你说。我这次车祸会影响到怀孕生孩子，对吧？不会的，放心吧。你受的只是外伤。那我吃了聪明药也不影响吗？根据一些文献，是说长期服用聪明药会对胎儿神经发育造成一定影响。可是停用就没事了。再说了，你用的量和时间都不多，不会有事儿的。是这样的，我想求你跟我老公和我公公说，我这次车祸子宫受到伤害不能怀孕了，或者其他什么都可以，
你看行吗？你是想让我帮你骗他们啊？求你了，唐医生，我真的不想生孩子。你不想生孩子，你就直接告诉他们你不想生啊。怎么说啊？我公公就想抱孙子，我老公虽然不说，但是我知道他想要个我们的孩子。唐医生，我老公真的对我很好，不知道怎么跟他说。你不想让你的家人失望，但自己又不想生，就想借着这次意外给自己找个理由。是，我真的没有别的办法了，唐医生。妈，你说，我一想到生孩子我就害怕，害怕得浑身发抖。为什么呀？没关系，你可以不说。唐医生，我说，你一定替我保密啊！我虽然没有你的身世和经历，但我非常理解你不敢生育的心情。谢谢你啊，唐医生。但我身为医生，我帮不了你。我们医生也有自己的行为规范。你不是理解我的一系列经历吗？是，没错。可是首先，你要先向他们说出你的苦衷，你要和他们沟通，我想他们会理解的。唐医生，你还没结婚吧？这跟结没结婚有什么关系啊？你没结婚是不会懂的。好了，唐医生，不为难你了，你就当我没说过吧。现在人真该学好好沟通。是不是又想说人家家属的私事了？我是很感慨，从他们那儿我体会到很多沟通的问题，也算是防微杜渐吧。哎呀，别再讨论患者的家事了，小心陆妈听到了骂你。哟，都快12点了，下班赶紧回家休息吧啊！我现在气得高血压都犯了，根本睡不着。最近不太安全，要不我送你啊？你，那还没我自己回安全。你不怕被犯罪分子劫财劫色啊？他不是已经被控制住了吗？啊，也对，要他从 EICU 爬出来劫你色，确实有强人所难。无聊。怎么了？是医院有什么事儿吗？哦，没事儿，我就想问问你，你到哪儿了？我在回家的路上。啊，你是打车吗？是啊，到底怎么了？那你是一个人吗？不是我一个人，还是几个人啊？那你看看，司机像不像坏人？你神经病啊！没事，我挂了。又怎么了？啊，我就想问你，你现在到哪了？刚刚1分钟之前才给你挂的电话，我还在回家的路上。那你看了那个司机是不是坏人呢？有事没事，没事我挂了。不值夜班在这儿干嘛？徐老师啊，我一直给唐花打电话，唐花就是不接，他会不会出事了？出什么事儿？你有病吧？赶紧值夜班去。头颅 CT 检查提示蛛网膜下腔有出血的可能，但腰椎穿刺结果未见血性脑脊液，是颅内静脉窦血栓形成。可脑脊液的常规细胞数、生化蛋白、氯化物、糖都在正常范围啊。
喂，白医生，5号床的患者醒了。你脾脏破裂，我们已经帮你手术切除了，经过输血、止血治疗。医生，我昏迷了多久？丁小英她怎么样？谁？就是一会儿跟他送过来那个女孩。她没有生命危险，但双眼角膜破裂，缝合无效，失明了。怎么会这样？那她还能治好吗？你还是多担心你自己吧，变态。她到底还能不能治好了？只要找到合适的眼角膜，还有希望复明。我能去看看她吗？不行。眼角膜好找吗？白医生，哎，他现在怎么样？刚醒，还比较虚弱。罗光良是吧？我是。你们？我们是团结路派出所的，我们怀疑你跟最近发生的几起袭击女性的案件有关，请你配合我们调查。袭击女性案，你们误会了。这个人你认识吗？我认识他。车祸当晚11点半，在团结社区西路，你为什么跟踪他？不是要跟踪他，我是想保护他。我是团结路便利店的收银员，离我们店不远有一个咖啡馆，他在那儿当服务员。他们咖啡馆不管饭，他经常来便利店买便当。他说话很温柔，但是好像没什么朋友，总是一个人来店里把便当吃完再回去。很多人吃完便当都会留下很多垃圾，但他不会，他会吃完了再收好带走，还会用自己带的湿巾把桌面擦干净。她是一个很善良、很细心的女孩。所以你就是在这个时候注意到了她。你是不是喜欢她呀？我没有谈过恋爱，但我觉得应该是喜欢吧，因为我总是不由自主的想她，想见到她。她每周会有1天休息，那天我都会很难受。后来，我发现她的眼神里有一股淡淡的忧伤，让人心疼。那个丁小英是孤儿。我也是后来听他同事聊天，我才知道的。自那以后，我知道他要来，总是把最好的一份便当藏起来留给他，但他从来都没有发现我。你可以再主动点啊！他不想被人打扰。我见过人跟他告白，是他的同事，人看着也挺好的，但他拒绝了。我知道，他就是不想跟任何人接触，就想一个人默默地活着。他习惯了孤独，所以无论是朋友、爱情，对他来说都太复杂了。能给他最好的爱，就是不打扰。他们下班很晚，他住得又远。听说了那几起案件之后，我很担心他，所以才会偷偷地跟着他，直到他每次上楼，我才回家。那你是想保护他？我不想让他知道我的存在，可那天还是被他发现了。他以为你是坏人，所以他报了警。警察同志，医生。我刚才说的这些，请你们替我保密，不要告诉他，好吗？好。谢谢，谢谢你们。咱们真不应该没搞清楚状况就把人家当成色狼、流氓。那改天有功夫去跟人道个歉吧。没想到最后竟然是个温暖的爱情故事，2个孤儿孤独的爱。他说的那些啊，我特别的理解。
真正的喜欢，首先就是不打扰对方，你理解吗？我理解啊，我觉得。喂，真的？你来上海怎么不提前跟我说一声呢？今天晚上有时间啊，那等你开完会再跟我联系呗。咱们今天晚饭见了。嗯。晚上你要出去吃饭呢？跟你有关系吗？我开车送你去啊，晚高峰不好打车。用不着，我坐地铁，绿色出行。那你去哪呀？地铁到得了吗？跟你有关系吗？你能不能去忙点正事儿啊？跟谁吃饭呢？要是难的话，其实也可以中午吃饭。请你立刻马上从我眼前消失。我觉得白。哎呀，他是想逼死我，是挺烦人啊。他就是个控制狂，他想控制我的生活，控制我的自由。我忍不了了。哎，你干嘛去啊？咱们这是要去哪呀？你晚上不是有饭局吗？饭局我不去了。不去好，不去好，这大晚上出去也危险。咱们现在去哪呀？我妈来了，等我下班。阿姨来了，那我要不要换身衣服，让阿姨看看我最好的一面？是，以后你都不用在我妈那儿假装有男朋友。唐花，我是不是做了什么事情惹你生气了？你做的每件事都惹我生气，我现在一见你就来气。唐花，你要冷静啊，凡事都要三思而后行。我已经3思、30思、300思了。你想，阿姨这个时候来，你要是跟阿姨说这个事情，那阿姨已经……我宁可被我妈折磨，也不想被你折磨，明白吗？我还有患者，我先走了啊。我真的有患者啊！哎，我真的有患者啊！你一说让我来接你下班，我就猜到了是怎么回事儿。哎呦，哎呦，你看，小陈还害羞了呢。妈，这件事不是您想的那样。我懂，男大当婚，女大当嫁。哎呦，你们两个谈了这么长时间了吗？是应该考虑结婚的事情了呀。陈志他不是我男朋友，当然，等你结婚了以后，他就是你老公了。我终于盼到这一天了，我给您说实话吧，我俩一开始就没打算要结婚。瞎说，你们两个年纪都不小了，干嘛不结婚？为什么不结婚啊？你们就是应该考虑结婚的事情了嘛。我跟他从来都不是男女朋友，这件事从一开始就是假的。假的？嗯，什么意思啊？我不是被您逼得没办法了吗？我就找陈志过来，假装是我男朋友。我俩从头到尾都只是普通同事关系。喂，这鬼鬼祟祟，干嘛呢？让患者看见多影响 ESU 形象啊！嘘，唐话把陈志是他假装男友的事跟他妈坦白了。送警察！小陈啊，唐话说的都是真的吗？什么你的家庭背景，什么你父母做跨国古董生意，这些都是假的吗？都是你编出来骗我的吗？啊？阿姨，我爸妈都是普通工人，对不起。您不用这样瞪着我，我也是被您逼得没办法了才出此下策。今天我说出来了，还挺轻松的。你长大了，为了骗你妈，居然连这种办法都想得出来。好，所以啊，您以后就别再逼我结婚谈恋爱了，因为您逼了也没用。搞得咱俩都挺累的，何必呢？
妈，您就不发表点意见？没空。手机挺好玩的，没玩。我要打个电话。您要给谁打电话呀？喂，七妹啊，我大美呀。哎，哦呦，我们家花儿又单身了。谁知道呢？现在年轻人谈恋爱就是这样，弄得像玩一样的。哎，不，你上次不是跟我说过那个国企的小伙子吗？就是那个腿有点瘸的那个。哎，腿瘸没关系啊，哎，又不耽误走路了，是吧？没关系，没关系的。哎，再说了，我们家花儿呢是医生，什么样的人没有见过呢？好，那你就把他的联系方式发过来啊！谢谢，谢谢，辛苦了啊！再见，拜拜。妈，您这要干嘛呀？等一下，让我给你三舅妈打个电话。我求求您了，您就饶了我吧啊！哎，小莲啊，我们家花呢又单身了。你上次不是说有一个什么远房亲戚那小伙子挺帅的那个？啊，得肝炎了？肝炎没事儿，肝炎会好的嘛。再说了，我们家唐画是医生嘛，到时候啊给他治疗治疗啊。那这样你就安排安排，让他们两个见见面，好吧？哎，妈，刚才呢，我是跟您开玩笑呢。小莲啊，我现在有点事情，我要挂了啊。你说什么？我说我是跟唐话说刚才跟您开玩笑呢。那就是说，你们两个是好好在谈着，没有骗我是吧？嗯，我们俩是在谈恋爱，您就别瞎张罗了。既然你们两个好好谈着，那我还瞎张罗干什么呢？小陈啊，明天到家里来吃饭啊，我做点好吃的，一定要来啊！好的，阿姨，我明天一定去。妈，其实想说什么？想说你刚才又骗了我，你们确实没有谈恋爱。您都知道呀。你妈我又不傻。您知道您还……哎，小陈虽然不是我理想的女婿，但我也是为你着想，这也是个本分的孩子，好吧？您既然都知道我们是假的了，咱就别折腾了。我看小陈对你挺上心的，那你现在是假的，将来就有可能是真的了呀。不可能，你妈活到现在就明白一个道理：世界上任何事情没有什么不可能。哎，你在这儿干什么？哎，今天这个事儿真是跌宕起伏，幸亏结果还不错，是吧？你放心，我肯定给你当好这个男朋友。不是，我说是假男朋友，假男朋友。我争取让你还有阿姨都放心。你没事干是吧？干嘛老在我这儿待着呀？你给我出去！革命尚未成功啊，继续努力啊！来，我帮你检查一下，疼的话告诉我。医生，我的病是不是不太好？刚做完手术，还需要一段时间恢复。